要用巨型纸张打造一艘能够载人横渡湖泊的纸船，可他从未折过纸船，连基础样式都无从下手。万事始于基础，他摊开包含19个步骤的教程，从零开始练习小型纸船，对折、压痕、翻转，每一个动作都要求精准无误。对于手指不便的新手而言，过程格外艰难，稍有失误，纸皮就会变成滑稽的纸帽。他沉下心，反复尝试，接连做出2艘造型完美的小船。下水测试顺利完成，小船稳稳漂浮在水面。可短暂的喜悦很快消散，他敏锐地发现，普通纸张吸水速度极快，船身结构会快速软化，这是足以致命的缺陷。此刻他彻底明白，这场挑战绝非简单的把模型等比例放大。他随即着手打造第1代巨型原型船，展开数百倍大小的摄影背景纸，光是第1道对折就耗尽了全身力气。纸张体量庞大，难以操控，他只能跪在地上，用全身重量压实折痕。拇指的刺痛阵阵传来，他却始终没有停下动作，一步步折叠推进，中途纸张不慎折成纸帽。他及时修正，来到最关键的收尾工序。可当他用力撑开船体时，纸张因无法承受自重与拉扯应力，多处瞬间撕裂。唯一原型船宣告失败，空有船的外形，结构却脆弱的一触即溃。他冷静复盘失败品，逐一分析撕裂点位与受力问题，认清单纯放大尺寸的思路根本行不通。吸取经验后，他选用更大的纸张，优化制作手法，打造第2版原型船。跪地丈量，反复压痕，繁重的劳作让他大汗淋漓。这一次他加倍谨慎，每一道折痕都反复核对。完工后的 V2 船身看起来坚固了不少，众人将它运至湖边，船体入水后平稳浮起。可历史再度重演，湖水迅速浸透纸面，船身快速变软开裂，短短数秒便散作废纸沉入湖底。2次失败让他找到了问题根源，普通纸张无法抵御水的侵蚀，想要成功必须从材料与结构上彻底革新。他构思出复合材料方案，在船底中空位置填充轻质建筑隔热泡沫，泡沫既能提供充足浮力，又能充当内部骨架，大幅强化船体结构。他全身心投入制作，耗时1小时切割拼接泡沫板，将船底填充的严丝合缝。防水成为最后一道难关。他先用喷涂密封剂做测试，未经处理的纸片遇水即烂，喷涂后的纸片却能完全隔绝水分，方案切实可行。之后他如同雕琢艺术品一般，耗时1整天，将4罐密封剂分层反复喷涂在 V3 终极版纸船上，等待干透再继续作业。当最后一点密封剂用尽，这艘凝聚了全部心血的巨型纸船正式完工。次日，他带着纸船来到湖边，迎来最终的首航考验。他小心翼翼将船放入水中，紧接着迎来整场挑战最难的环节——登船。他试着跨坐上去，船体立刻剧烈倾斜，泡沫带来了足够浮力，但折纸结构天生重心不稳，根本无法承载人体的动态重量。他反复尝试数次，每即将稳住身形，都会被摇晃的船体甩入水中。几番挣扎后，整艘纸船彻底解体。这场轰轰烈烈的挑战最终以纸船沉没落幕。他造出了巨型载人纸船，却没能驾船前行1米。可他并未感到沮丧。对于一名探索者来说，亲手验证